塔斯社记者提问称，未来俄中双边贸易中是否有可能放弃使用美元或欧元？秦刚说，答案很简单：什么货币好用，既安全又信得过，就用什么货币。国际货币不应该成为单边制裁的杀手锏，更不应成为霸凌胁迫的代名词。去年中俄经贸合作逆势前行，双边贸易额增长29.3%，达到创纪录的1902.71亿美元。今年2月，人民币首次超越长期占据第一的美元，成为俄罗斯月度隔日交割交易量最大的外币。他也非常诙谐幽默地讲述了中俄关系在贸易问题上呈现出来他国所担心的去美元化的这个趋势。他更加用了实用主义和务实主义的这个说法，就是我们所谓的去美元化的现实的这种趋势，并不是刻意为之，而是市场行为。他讲这个国际货币不应该成为这个施加制裁的一个代名词。我认为这句话讲得非常好，是对西方它的霸道霸权运用这个金融手段欺凌他国的一次非常重要的回应，掷地有声。实际上，人民币交易量已经在过去3年飙升，彰显其日益提升的国际影响力。据国际清算银行的数据，人民币占2022年全球所有外汇交易量的7%，并超越澳元、加元和瑞士法郎，成为全球第5大交易货币。去年人民币期权的交易量比3年前几乎翻了2番。对于美西方一些势力企图利用乌克兰危机碰瓷中国，秦刚表示，乌克兰危机有着复杂的历史经纬和现实原因，本质上是欧洲安全治理矛盾的大爆发。我们始终根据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独立自主做出判断。中国既不是危机的制造者，又不是危机的当事方，也没有向冲突任何一方提供武器，凭什么要向中国甩锅推责、制裁、施压，甚至威胁？对此我们绝不接受。俄乌冲突爆发1周年之际，2月24号，外交部发布关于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的中国立场，体现了2月21号中国发布的全球安全倡议概念文件的精神。立场文件提到，对话谈判是解决乌克兰危机的唯一可行出路。对此，秦刚在记者会上指出，提出尊重各国主权、摒弃冷战思维、停火止战、启动和谈等12条主张，核心就是劝和促谈。然而，令人遗憾的是，劝和促谈的努力一直遭到破坏，似乎有只看不见的手在推动冲突延宕升级，借乌克兰危机达到某种地缘政治意图。当前乌克兰危机到了紧要关头，要么停火止战，恢复和平，走上政治解决的正轨，要么火上浇油，扩大危机，陷入失控的深渊。我认为在这次阐释上，是对全球层面上在乌克兰危机中国立场、中国方案的一次再阐释、一次再传播。我自己周边的一些朋友一些外国朋友对这次的这个阐释我觉得他们都表示令他们印象非常的深刻。推动冲突延宕升级的看不见的手，显然就是美国。俄乌冲突升级近1年以来，美西方不仅对俄实施严厉制裁，还不断升级军援拱火，这让美国军方军火商及政客捆绑形成的军工复合体赚得盆满钵满。美联社报道称，截至2月底，美国提供的对乌军援总额超过500亿美元，其中巨大部分是以购买美制武器的方式实现。而据英国金融时报统计，美国的石油和天然气公司2022年还趁机从欧洲大赚超过1000亿美元，一船液化天然气的利润最高时超过1亿美元，堪比印钞机。而一直追随美国对俄实施多轮制裁的欧洲，则陷入能源危机、高通胀和制造业外流的3重困境。欧盟统计局的数据显示，2022年第4季度，欧盟企业申请破产数量创历史新高，环比增长26.8%，达到2015年有
有记录以来最高水平。深圳卫视注意到，去年底以来，欧洲掀起一个访华小高潮。去年11月访华的德国总理舒尔茨就表示，德方反对搞阵营对抗，政治家有必要为此负起责任。德方愿为推动欧中关系发展发挥应有作用。去年12月赴北京访问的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对中国领导人表示，欧盟坚持战略自主，愿做中方可靠、可预期的合作伙伴。欧方愿同中方继续推进欧中投资协定的进程，增强供应链稳定互信，深化欧中各领域互利合作。针对法新社记者称，过去几个月中美关系紧张，中方是否计划加强与欧盟的政治和商贸关系的提问，秦刚回应称，中欧是两大文明、两大市场、两大力量，中欧开展交往完全是基于彼此战略利益独立做出的选择，中欧关系不针对、不依附，也不受制于第三方。不管形势如何发展，中方始终视欧盟为全面战略伙伴，支持欧洲一体化。我们希望欧洲经历了乌克兰战火的磨难，痛定思痛，真正实现战略自主，长治久安。那今天的外长记者会呢，创下了多个首次，这是党的20大胜利召开之后首次举行的外长会，也是3年疫情后呢首次面对面的外长会，同时也是秦刚首次以外长身份出席的两会外长记者会。那中国的外交政策会有怎样的新气象？外交风格会有怎样的新变化？外界呢都十分的来关注。而且不到9点，我就注意到会场内挤满了不少的人，很多来晚了的记者只好站在会场的后方等待工作人员加位置。记者会持续了近2个小时，共有14个问题，都是全世界关注度最高的热点和焦点，比如说中美关系、俄乌冲突、台海局势等等。那今天提问的记者也是来自全世界各地，既有西方国家的媒体记者，也有许多来自广大发展中国家的记者。那无论问题是否尖锐，也无论提问记者代表的国家媒体是大还是小，对于所有的问题呢，秦刚都予以了充分的回应。那我注意到秦刚的回应干货满满，金句频频，运用了许多巧妙的比喻，也准备了一些颇具新意的环节。那谈到中俄关系的时候，秦刚形容这样的大国关系是坦坦荡荡的君子之交。对于中美关系，秦刚点出美方所声称的加装护栏的实质就是要中国打不还手，骂不还口，但这办不到。谈到台湾问题的时候呢，秦刚特地带来了实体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并且是从法理的层面回应了为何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秦刚说，台湾问题处理不好，中美关系地动山摇。那谈到乌克兰危机，秦刚则是不点名的说，中方劝和促谈的努力似乎受到了一只看不到的手干扰。虽然秦刚没有点名，但言下之意也十分明显。有记者也问到了中国的外交风格，也就是所谓的战狼外交。那这个问题呢，也形成了今天记者会的一个小高潮。秦刚是打趣的说，中国外交是要与狼共舞，保家卫国。通过这场外长会，我们也能够感受到秦刚这名中国外交官的立体感。在谈中国的核心利益的时候，秦刚是非常有斗争精神的。